上期视频的标题是日线二卖，主要的观点是比特币日线级别，这里有一个向上线段反弹结束的预期。那么这里是日线级别的二卖的卖点，当时的价格是93000，那现在的价格是88000，那么下跌5000点左右。本期视频的标题是三卖危机，那么我们直接进入正题。首先还是从日线级别开始那么梳理我们的思路。日线级别的二卖的预期依然是不变的因为本身日线级别月线的下跌的危机还没有解除，月线还没有跌完，这是可以确定的一点。那么紧接着就是日线级别那么日线级别这里的下跌首先是这一段的关键位置那么是从下方的一个底部到上方的一个底部，那么这里是到了前一个上涨段的一个618附近受阻之后开始向上的反弹，那么反弹之后这里又开始出现了受阻情况，开始延续，那么也就是说这里它是有一个上下3比1段的预期的，刚好这里的一个向上的反弹是日线级别前一个波段高低点向下1比的382关键位置，那么日线级别给到的信息就是这个位置延续之前的思路，向下一段的过程当中形成向上一段反弹，那么这里是刚好到了日线级别的关键位置，有这里向上一段结束的预期，那么这里的向下一笔是到了一个关键位置，这里的关键位置，那么反弹，那么我们拿斐波那契来量，就是整体的一个反弹是这里到一个618，然后这里的向下一笔到382，所以说按照日线级别来看的话，这里的向上一段的向下一笔之后，这里的反弹就有终结的可能性，所以说我们今天的视频标题是三卖的危机，三卖的危机是我们切到30分钟级别，那么我们看到4小时级别那么4小时级别这里的走法是从顶部开始，这个位置的一卖、二卖、类二卖以及三卖和类三卖，那么中枢我们当时是直接从这里开始框的但是其实从这个位置开始框也是可以的，因为我们暂时可以把它看作是一个4小时级别的一个向下的趋势走势类型，那么所以说从这里框的话，那么这里是属于三卖和类三卖的一个关键位置，那么对于4小时级别的定位以及日线级别的定位，我觉得已经相对比较精准了，那么这里的向下一笔和这里的向上的反弹也刚好是到了786的关键位置，那么我们切到30分钟级别，30分钟级别这里的走法点题今天的一个视频标题是三卖危机，那么从上方的买卖点那么已知的是一卖、二卖，那么这里是属于三卖和类三卖，那么中枢是还没有框，那么这里可以暂且给它框出来，那么这里的30分钟级别的三卖的预期就已经出来了所以说这里是有一个三卖的危机那么为什么说是危机呢？因为我们上一期视频讲的，我记得有一个原话就是这里的一个低点，这里的低点是91000，这里的一个91000，在这个位置就是91000的这个低点，我们当时说它还会再去跌破，那么这里已经跌破了，跌破之后日线在这里，就是这里的一个日线级别的低点在这儿，这里空出来，我们拿小时级别来看这个位置的这个位置的91000，那么对于这种走法的话，我觉得偏向于30分钟级别三卖的话，这个位置我们已知的关键点就是日线级别的受阻，以及30分钟级别在这个位置也首先是给到了比较明显的这里的一个顶分，那么这里顶分的过程当中其实是给到了比较明显的量价背离的，那么在这里的黄白线背离以及量能背离，以及在这里破了新高之后的这里形成的一个合并之后的顶分，所以说各个证据都可以充分的表明这里要形成一个30分钟级别向下的回踩，那么这个位置也是出现了更加明显的背驰，还有就是30分钟级别这里的一个离开段和进入段的背驰，那么就是也是属于30分钟级别线段当中的一个比背，所以说30分钟级别在这个位置我们再去定位的话，方向上面而言，那毫无疑问就是继日线级别的二卖之后，在4小时级别做定位，那么定位到30分钟级别4小时级别，因为现在我们在看的话，它是属于向下一个趋势走势类型当中的第二个中枢，那么30分钟级别我们再去定位的话，就是一卖、二卖、三卖和类三卖，那么去框中枢，那么中枢框的话，那么暂且是这样框，这里的话是属于30分钟级别这里的背驰点给到了，量价背离给到了，那么关键位置的反转点也给到了，那么这里还给到了非常明显的30分钟级别的顶分，而且是双顶分，那么这里的30分钟级别就有一个三卖的预期，那么三卖预期的话，我觉得这里有一个危机意识了为什么？因为但凡是这种30分钟级别一段向下趋势走势类型的三卖的卖点的话，那么很有可能就会因为日线级别比如说这种日线级别的向上一段反弹结束，以及月线级别的回调，那么就会引发30分钟级别这里三卖出现一个比较深度或者说是比较力度较大的一个下跌，那么跌破前方低点，或者说是在这个位置再去形成中枢，再去比如说像这样走一卖、二卖、三卖，那么三卖这里去中枢一框出来之后，那它可以说这样 OK， 那么这样去走，一直去做中枢也可以，但是跌破前方低点也是可以的。但凡说是如果说这里的一个三卖段如果走离开段的话，那么我觉得在这里可能就会有一个比较深度的日线级别的下跌了，然后如果跌破日线级别的这个低点也不是不可能，所以说对于交易机会的话，我觉得暂且可以从30分钟级别这里的线段开始入手，因为这里一个线段已经非常饱满了，趋于线段终结的一个阶
迹象，一脉、二脉、三脉和类三脉也给到了，那么就沿着这一段下跌的下趋势，就是下跌趋势的走势类型去做就可以了。那么总结一下本期视频的观点，首先是日线级别，这里我们上期视频的标题是日线级别的二脉，那么这个观点还是不变这里是属于下跌比过程当中日线级别反弹到关键位置382的一个关键的节点。那么4小时级别，这里我们暂且是看作一个向下的趋势走势类型，这里要走2个中枢，从这里开始框的话，这里个位置也是属于在这一个4小时级别向下线段当中的比三脉。那么4小时级别向下的比三脉就是30分钟级别的断三脉，那么切到30分钟级别来看，这里刚好也是属于30分钟级别的一脉、二脉、三脉和类三脉，在这里的一个线段过程当中已经给到了比较明显的量价背离以及黄白和量能的背驰，以及是这个位置给到了一个30分钟级别的双顶分，它就是前方的这一个线段当中的离开段和进入段的背驰。这就是对今天的一个行情分析，那么我们下期再见。